那你知道这个点之后，我们先知道一场比赛我们不能以偏外思维去思考。那我们来把这场比赛放在一个横向坐标系当中，两支球队的真实定位，让我们先知道一目了然。为什么鹿特丹如果在主场拿到3分是爆冷的一场比赛？首先来看鹿特丹，再来看费耶诺德。我给您整理完之后，您做了一个横向的直系对比。在上一赛季荷甲的表现，我们拎出来，鹿特丹处在联赛第10名的位置，当时手里是43个积分。费耶诺德在上赛季的表现是联赛第2，65个积分。一个联赛，两支球队能差距整整20几个积分，而且费耶诺德完全是处在上一赛季荷甲的夺冠热门球队联赛第2。显而易见，两支球队的真实实力硬况已经做到了一个标准，目前只在于今天的费耶诺德。那刚刚我说了，主队在今天这场比赛拿到3分是爆冷还是实力呢？那为什么会有今天不少的人会是鹿特丹的球迷？请问各位，你为什么会是鹿特丹的球迷？我站在您的角度，我去思考了几个问题。第一个，您认为今天费耶诺德的球迷是比较多的，您担心一个问题，您担心的是这个问题。第二个，您看到了今天的费耶诺德在今天的这场比赛有6个中后场缺席，您认为他的整个轮换空间，包括这场比赛球员的个人能力，包括球队的配合之间会受到影响。第二个，您认为这场比赛鹿特丹坐镇主场可能会有主场的优势，在这场比赛拿到3分。如果说您有这个原因让您是鹿特丹的球迷，您扣一个1。兄弟们，您扣一个1。如果说是这3个点的其中一个或者说2个，您是鹿特丹的球迷，您扣个1。第一个，您觉得费耶诺德的球迷比较多，您怕大热的问题。第二个，您觉得费耶诺德今天有6个核心球员没有办法在今天这场比赛正常出席进行首发。第三个，您觉得今天鹿特丹有主场优势，然后您去鹿特丹球迷，有的话您就扣个1，有您就扣个1，大大方方的扣，不用那个啥啊。当你有扣1的时候，我更针对性的为您说一说，为什么我今天这场比赛是那个想法或这个想法。来，我们第一个慢慢开始解决。那我们为什么刚刚从第一个点来说，今天这个情况，首先我不用探讨了，应该是费耶诺德的球迷比较多。毕竟费耶诺德在上赛季荷甲联赛排在联赛第2，基本上是头号夺冠热门。而鹿特丹在上赛季也只是一个中游球队。那我刚刚为什么先问大家第一句话？我说今天主场的鹿特丹在主场拿到3分属于爆冷还是真正的硬实力？大多数朋友没有思考就给我说是爆冷的问题。那就说白了，这场比赛我们不用担心这个偏门思维，这个是对于足球比赛没有太大的参考性。我们这个点先况不概括，毕竟费耶诺德在和鹿特丹两支球队在过往的历史交锋当中，我们随便拿出最近的10场双方球队的交手记录，你会发现费耶诺德有9场比赛都是拿到了积分，7场比赛面对鹿特丹是拿到了3分，而10场比赛呢，鹿特丹只有1场比赛和费耶诺德对阵的情况下，鹿特丹拿到了3分。那场比赛鹿特丹带来3次欢呼，费耶诺德带来2次欢呼，也是最近的一次那场比赛。如果说当您看到了那场比赛，您会发现费耶诺德在那场比赛是有点轻敌了，完全是鹿特丹靠着自己的防反，再加上费耶诺德有点轻敌的情况下被进行反超。但是在这场比赛，您会不会认为另外一个现象？当您觉得鹿特丹在主场拿到3分是爆冷的情况下，我们能不能反向的思考一个，费耶诺德今天在客场会有复仇心态？兄弟们，你们觉得会有吗？你可要知道，最近的10场比赛，鹿特丹只有1场拿到了3分，而且只是浅浅的32号球员。在过往费耶诺德面对鹿特丹拿到3分的情况下，那都是2、3次欢呼，2、3次欢呼及以上。所以说呢，今天你们觉得鹿特丹啊怎么样出现爆冷，我们反向的不如思考，费耶诺德还会有复仇心态。是不是还会有复仇心态 ？OK， 第一个点我们为你解决了，第一个点我为你解决了。那第二个问题也是
大多数人从基本面的角度论证的一个核心原因。你们认为今天的费耶诺德，第二个论证点了啊，你们为什么是鹿特丹的球迷？我想了第二个很核心的问题，你们觉得费耶诺德今天这场比赛后防线伤停人员非常多，我简单看了一下，一共是6名球员伤病，而且这帮的球员是集中在后场，集中在整个后场体系。那自然而然，我们就可以变相的思考另外一个问题：费耶诺德在面对这场比赛，他的后防体系到底能不能顶得住鹿特丹的疯狂进攻？这是一个费耶诺德能挽救的机会。那我们来思考，今天费耶诺德在后防体系人员缺阵的情况下，他能带来几个挽救机会？第一个，板凳深度够不够长？什么叫做板凳深度？就是您的替补球员有没有这个实力来接诊主力球员伤病的问题，这叫板凳深度够不够足？那请问各位，费耶诺德这支球队板凳深度够不够足？轮换人员有没有这个实力？兄弟们，你们认为费耶诺德板凳深度能不能覆盖到今天人员缺阵的问题？刘星说了能啊，曲奇说不能啊，星说能啊，斌哥说有其实是有这个实力。为什么？我给您解释一下。因为费耶诺德这支球队，他的替补席都是来自于哪儿？荷甲，来自于欧战级别的轮换。欧战的球队是不一样的，所以说这支球队啊有足够的板凳深度，再加上中场的控制力还在，他可以控制压球，减少对手在反击球的次数。反观斯巴达，反观这个鹿特丹啊，他就有点更加难受啊，反观就有点更加难受。核心射手叫做劳里特森离队，核心射手劳里特森离队，这是一支球队的关键终结手。他如果离队的话，说实话，即使我的后防线有点问题，您这支球队也缺乏一定的终结能力，对吧？因为很多人看中的今天鹿特丹在最近的10场比赛带来了22次的欢呼，失去了16次欢呼。光从这个点来看，鹿特丹的终结能力确实可以，但是在本赛季核心射手劳里特森离队了，他可是鹿特丹的头号射手。本赛季离队，说实话，对于他前场的终结能力再一次大打折扣，对于他的防守端的问题，可能还是需要再一次弥补。16个的被别人打进欢呼，自然而然对于费耶诺德是一个非常好的机会，能够带来终结的核心原因。所以说，你们所谓的板凳深度，其实在费耶诺德利用自己很多替补球员的欧战轮换，包括很多荷甲的这个中场控制力，是完全能够覆盖你们所担心的这个问题。第3个问题，我们来说，很多人说鹿特丹这支球队是主场球队，有主场优势，但是你要知道，这个斯巴达它是属于荷甲的中游定位的球队，无论是球队的整体身价，还是说个人单兵的能力，和今天的费耶诺德的整体差别还是非常大的。那就意味着在比赛会呈现2种情况：一旦今天的比赛进入到60分钟之后，在今年世界杯我们看到的一个事情比较多，什么呢？本土联赛的球队往往在60分钟之后很容易丢球，为什么？因为欧战出来的球员和本土联赛和中游定位的球队，他们的体能消耗是非常非常大的。所以说到60分钟之后，其实费耶诺德的中场组织能力是能够带来一次又一次的欢呼。所以说呢，面对这场比赛，我的想法是，其实费耶诺德在这场比赛是完完全全具备有拿到3分的能力，而且在最近一段时间，费耶诺德也展示了自己真正的实力。和亚特兰大这种欧战强队进行交手的时候，包括最近的上田已士状态也非常好。所以说费耶诺德凭什么您不去做他的球迷？您要非得觉得以费耶诺德今天是大热的问题，您非得去鹿特丹的球迷呢？各位朋友，一场足球比赛，我们可不是说各种剧本去想，足球一定要回到足球本身真正的实际角度。那我们说了战役，说了基本面，那我们来看这2个方向是指在了这个位置，那数据的角度是否是真实这样的情况？因为时间还早，我们来简单看一下。
这场比赛从刚开始就给予到今天客场坐镇的费耶诺德是3个力度的支持，然后您再结合两边的身高，您会发现，其实相差并不是很大，但是呢，这个会让很多人去做鹿特兰丹的球迷，而且有一个很核心的关键点，对于留学生的朋友，你应该一定能听得明白，这个3个力度和4个力度是存在非常明显的问题。你要知道，如果说今天最后场面是这个情况，如果说是这个情况，兄弟们，费耶诺德在90分钟内只拿到1个只带来1次欢呼，而且正好应对的是3个力度的支持，那对于我们如果说是费耶诺德的球迷，您是不是也就一半的问题？明白了吗？也是一半的问题。所以说呢，为什么是这种情况？这不就是潜移默化对于费耶诺德真正的保护吗？如果说这场比赛想一个问题，给到费耶诺德是2个力度的支持，那情况可能就完全不一样。如果说今天最后费耶诺德只带来1次欢呼，那我们可是十全十美。反而正是这3个力度的支持，对于即使是这样的情况，也是一半的问题。而这场比赛大概率可能就是这种情况，为了降低费耶诺德真正的成本，明白了吗？所以说，对于今天的这场比赛，我的想法就是客场坐镇的费耶诺德在客场能够拿到3分。如果说想要知道球员号码的，您扣一个响，好吧？还有后边还有5、6场比赛啊。如果说大家嫌慢的话，你稍微等一会儿，我后边的比赛我尽可能讲快一点，好吧？但是这6场比赛我都已经给大家简单的总结完了啊，一会儿不用着急。这场比赛想的扣一个响字啊，没点关注的可以集中的点关注啊，没卡粉丝灯牌的卡粉丝灯牌。尤其是昨天晚上我在直播的时候，有些人说啊，昨天2场比赛你要 OK， 我就来给你点关注卡粉丝灯牌。那些人您还在吗？速度太慢了。那没关系，我一会儿快点吧，尽可能快点，因为我太想把我所了解的分享给你们，好吧？这场比赛我们重点关注。好了，看到的朋友您可以打在弹幕当中，好吧？东京绿茵和川崎也是一场好的比赛，东京绿茵和川崎前锋啊，一会儿也会浅浅的聊一下这场比赛啊，没问题了吧？觉得我讲的透彻的不讲李勇士，您也不给我点个关注，是不是？好吧，来下一场比赛我们放在了长崎航海对阵京都不死鸟啊。这场比赛讲完之后呢，我们再讲2场日职啊。日职讲完之后呢，我们就剩下的比赛快点过。长崎航海对阵京都不死鸟这场比赛其实也是一个非常具有意思性的一场比赛，因为这场比赛我先问大家一个非常有意思的问题。兄弟们，仔细听我这个问题啊，我觉得这个问题有点偏向于哲学感的问题。对于长崎航海和京都不死鸟的这场比赛，我先问大家一个问题啊，仔细听。我写字尽可能好看点啊。请问各位，这场比赛我为什么会问你们这样一个问题？长崎航海在面对京都不死鸟的时候，我这场比赛我先不讲，我先问你们第一个问题：能丢球等于能进球吗？这句话你们理解一下，对于这场比赛很重要，好吧？有几个主播每天这么用心的带着你们去思考这样的问题：能丢球是否等于能进球？各位，这句话你们理解一下啊，就是这两支球队啊，我问的这样一个问题。两支球队说实话防守能力都不怎么样，都很一般，但是呢，这支球队怎么去理解？来，简单的给你们弥补一个问题啊，也带着这场比赛一起去思考。长崎航海这支球队防守能力可以吗？一般。京都不死鸟这支球队防守能力可以吗？不可以。怎么来说？长崎航海10场比赛丢了16个球，京都不死鸟10场比赛丢了22个球。这在整个日职联赛当中，您这个防守能力
那是根本不值一提。那我们变相的去思考一个问题：你丢球这么多，你丢球也这么多，那我们变相的思考一个问题：这两支球队你都这么容易丢球，那不是变相的可以得到一个结论，这场比赛会是一个大开大合的问题吗？所以说我给大家延伸了一个问题：能丢球是否等于你就能进球？兄弟们，这个问题我们理解一下。能的啊，您就你说等于的您就扣个 A， 不等于的就扣个 B。我看这道题你们能不能给理解清楚？能丢球，就俩人防守都不行，那就意味着这场比赛就一定会是大开大合的场面吗？这个对于这场比赛至关重要，因为这场比赛我不去思考两支球队真实的谁的球迷，我带着你们另外一个考量去思考这场比赛。大多数人在直播间给我扣了 A 是等于能丢球就等于能蹬球。那说白了，那这场比赛我们还讲什么，对吧？一个联赛10场比赛丢了16个球，一个丢了22个球，那就意味着这场比赛是大开大合吗？有这么简单吗？有这么简单？为什么今天这场比赛欢呼界限也只是这个想法？来，我先带着你分析这场比赛的核心论证点。我为什么这场比赛的出发点说我们去考虑是沉闷还是热闹，而不是去考虑这场比赛是长崎的球迷还是京都不死鸟的球迷？我教你们一个思维的转换。首先来看长崎，再来看京都不死鸟。我们这是日职联赛的第一轮，很多球迷朋友不知道这两支球队真实的定位，我来带你一起认识。长崎前锋在上一赛季日职联当中排在联赛第17的位置，京都不死鸟在上一赛季排在联赛第16的位置。两支球队呢，我看了，当时两支球队在区域当中的对决也是上下，在最后决赛之后也是上下，而且只有1个积分之差。那这个比赛往往对于大多数朋友来看就是混子比赛。什么是混子比赛？你感觉不管是他的球迷还是他的球迷都无所谓，你感觉都一样，对吧？最后的结果和你都一样，我们简称混子比赛。那当我们从这个点一看，确确实实有点难度，对吧？而且包括两支球队的阵容深度各方面，你是很难去区分博主。就是两个双胞胎，你怎么不熟悉的时候，哪个是哥哥，哪个是姐姐？说错了，哪个是哥哥，哪个是弟弟，对吧？那这场比赛呢，我们是不是就可以变相的思考一个思维？我们不去考虑是谁的球迷，我管他长崎拿3分还是京都拿3分，还是说双方握手言和，我们最后要的不就是一个定论，对吧？那我们就变相的思考第二个解题思维，一个是沉闷，一个是热闹。那这个问题就回到了我刚刚所讲了，长崎航海这支球队在最近的10场比赛丢了16个球，京都不死鸟在最近的10场比赛丢了整整是22个球。所以说我刚开始就问了你们一个问题，能丢球就意味着这场比赛是大开大合吗？大多数人在直播间给我回复的说，两支球队防守都不行，那这场比赛就意味着是大开大合。我先告诉你，这个是不成立的。为什么不成立呢？我要我的逻辑给您征服。来，简单来听。你要知道，一支球队为什么会丢球？一场比赛分为3个体系，这是一个足球场。你丢球是不是取决于你的后防体系？这叫后防，这叫中场，这叫前场。后卫、中锋、前锋，对吧？你丢球的问题主要取决于在哪儿？取决于你的后防做的不行。你丢球的原因取决于什么？也是取决于您的后防不行。我们说一支球队优秀的日职联赛都是做传控体系的，对吧？我们昨天所讲的那场比赛，4-2-3-1的传控体系，对吧？又是西班牙的主教练，就能做得非常不错呀。那反而不好的传控体系是什么？第一个，你攻你能攻得进去，但是你防不住，为什么？转身速度慢，你高位逼抢意味着你后防体系没有人，你就容易被人家做防守反击。那这两支球队说白了，高位逼抢做的都不好，不差上下。那我刚刚说了，为什么不等于？因为他后防体系不好，并不代表他们的前场就一定能攻得进去，明白了吗？比如说我们举一个例子，今天中国队面对西班牙，那我说白了，中国队防守不行，
对不对？西班牙哐哐哐肯定是一次又一次的欢呼，那就意味着中国这支球队能够一次又一次打进去西班牙的门框吗？不是这样的，对吧？这是很容易理解。那我们来看，为什么我说他们两个能丢球，就意味着这场比赛并不等于就是大开大合的场面。首先，我们来看这两支球队真正在前场上存在的问题。京都不死鸟啊，首先，我们来看一下客队的京都不死鸟。京都不死鸟这支球队进攻是比较疲惫的，最近的10场比赛啊，最近10场的京都不死鸟带来了8次的欢呼，一场比赛只带来0.8次的欢呼，有些时候一场比赛你连看到欢呼都没有，但是呢，却整整丢了22次的欢呼，这是今天的京都不死鸟，意味着后防体系不行，但是前场进攻的终结能力是比较疲惫的。对于今天的这场比赛，我只给你说这个，有点嫌我太 low 了，太没知识点了。我要告诉你，京都不死鸟有一个单点球员叫做帕帕加约，这是前场的核心终结球员，叫做帕帕加约，也就一个人能够具备创造欢呼的能力。那你想，京都不死鸟你就靠一个人获得得分能力，那我长期的航海这支球队，我主教练怎么办？多个后防体系限制你这一个人，基本上你浅的一个人的得分能力基本上就被我锁死。OK， 这是客场，意味着这场比赛是比较沉闷的节奏。前场的进攻终结能力，来反观看长崎航海。长崎航海这支球队其实进攻能力还可以，10场比赛带来14次进球，丢了16个球，这种表现其实还可以，对吧？但是呢，我们要看对于这场比赛是否还能迎合过往的交手情况。怎么来看呢？长崎成功丸，虽然你有一系的进攻能力，但是长崎航海在上赛季有一个头号射手，有人知道吗？这个人的名字和我们平时见到的大众车的一个品牌特别像，有人知道这个人的名字叫什么吗？啊，首先呢，这个头号射手，长崎航海的头号射手，有人知道叫什么吗？大众品牌的一个名字，有人知道不知道？3个字，有人知道吗？没有人我就说了啊，叨叨说的非常对，余生说的非常对，叫做桑塔纳，对吧？头号射手桑塔纳，还有中场组织的核心叫做明仓巧，一个前场没了，一个中场没了，4-2-3-1的阵容体系叫做传控体系。传控体系最只靠的是谁？一个中场，一个这个终结能力的前场。终结能力的前场叫做桑塔纳，终结起到攻防转换的叫做明仓巧。这俩人伤缺了。对于球队来说，最稳定的终结串联点的直接缺席，这场比赛是不是长崎航海也奠定了沉闷的基调？所以说我刚开头就给您说了一句话，俩人都失球并不代表俩人都能进球。所以说呢，综合这个点，从基本论角度来看，我的想法是沉闷的。OK， 那从这个点来出发，我觉得不太具有说服力。我们讲了一场比赛是战役基本面再加上数据，我们聊了战役基本面数据角度什么想法？现在其实没有太大的变化。首先第一个点，这场比赛至始至终给予双方平起平坐，这就意味着场面不会太过于热闹，但是这场比赛关键点取决于数据方给予到的欢呼界限。我这个分为2个步骤给您来，这是半，这是全。看好半的时候给予到这场比赛处在这个位置，你要知道，经常看比赛的朋友，研究的朋友，你会发现这个意味着往往一场比赛在上半场比赛也就有且只有1个左右的欢呼，甚至达不到。那上半场是不是比较沉闷？那我们接着来看整体这场比赛，兄弟们你会看到，无论是刚开始还是现在，一直给予到这个想法，这个东西能让您想到什么？再来看2位的身高，这个是热闹，这边是沉闷，看似相差不多，其实代表这场比赛很有可能出现这种情况。这是不是迎合首先第一点比较沉闷的想法？第2个点，我们再来思考啊，这个都代表的是这个热闹，这个是沉闷。我们再来思考另外一个想法，为什么我特别拎出了这个数字呢？很简单，
如果说场面最后结果是11号球员，我说实话，我们也只是一半的问题。如果说给予到的是这个，那如果说是这种情况的话，是全部。所以说从这个点出发，是不是就在对整场比赛是比较沉闷做了一个真正的保护？讲到这儿，明白了吗？所以说再一次点明，这场比赛是沉闷的一场比赛。听明白了吗？听明白的兄弟们点点关注吧，好吧？我尽可能用我的懂得倾囊相助。然后呢，兄弟们没点关注点点关注啊，点点关注。这个明白了吗？但其实你要是经常看比赛的话，你会发现这两个相差并不是很大。要感谢路人大哥送的大飞机啊，氢气球啊，路人大哥应该这2天每天都在我直播间，在我直播间，不，那我肯定不会让你这样想法的。再给大家去说一个，全哥，我看到您的评论了，您的评论代表着大多数人真正的想法。一场比赛，当我说这场比赛是格局的时候，你不要再去思考球员了，因为很简单，按照苏烈的排列当中，你能找出好几个选项，对吧？比如说，我说这场比赛，如果说这样的想法，你是不是能做非常做的配套体系？能做什么呢？你看，你是不是可以这样？你是不是可以这样？你是不是可以这样？这有什么意思呢？所以说你不要再去思考这个东西，我们只需要思考这个和这个，这个就不用考虑，明白了吗？这是两支的属性，这个就完全不用考虑了，好吧？那具体这场比赛我说了是比较沉闷，有真正想法的兄弟们扣一个想字，或者说后边几场比赛还要听的，你要没时间啊，着急午休吃饭的，您扣一个总结啊，然后后边比赛我就快点讲。想要知道的啊，扣个响，或者说想要快速的不想听我后边废话了，扣个总结。OK， 想的朋友们，想要总结后边4、5场比赛都不想听的，您可以看一下下方大家可以点点资料，我全部给大家把这6场比赛做了一个整合，全部是无门槛的啊，所以说大家可以点点下边的资料，好吧？这场比赛给大家去说啊，这场比赛还是说现在的东京绿茵和川崎前锋还没给你们讲呢，来吧。明白了吗？这场比赛是的，用户6235大哥，好吧？扣总结的朋友啊，后边几场比赛没时间听的，no 一下。所以说兄弟们，这场比赛我过了啊。这儿兄弟们看到了吗？点点资料，后边的都有啊。然后呢，东京绿茵川崎前锋啊，我刚刚说了，我开播一会儿，老朋友你就可以直接听了啊。我晚一点还会有定稿直播。我说实话，其实我很讨厌在白天直播，为什么？因为只有晚上直播的时候，大家能真正懂我。真的，兄弟们，我说实话，白天的时候大家都是喷我，晚上的时候，当真正的老球迷过来就不一样。就比如说昨天的米亚尔比和埃尔夫斯堡。我在白天直播的时候，我说这场比赛，兄弟们，您觉得是握手言和的，您扣1；觉得谁能拿到3分，您扣2。白天都是握手言和，晚上都是谁能拿到3分，最后怎么样，对吧？好吧，不废话，来吧。想听的兄弟们，点击资料啊，后边6场比赛都有。你要着急吃饭带娃午休的，您看一下就行了。想要听我思路的，接着听日职乙的一场比赛。日职乙你们还想听不想？不想听我就直接快速过了。点点关注，点点赞啊！这场比赛啊，点点资料，兄弟们啊！后边不想听的，你嫌我说话磨叽的，又感觉听了2场文哲确实也是有东西的，你就点点资料了，好吧？后边都有无门槛的啊。
这场比赛我们做一个定位，这是日职联赛的第1轮的比赛啊。这场比赛简单来看，我们又摸不着头脑，那我们做一个定位啊，做一个什么定位呢？山形啊，在上赛季表现28，然后呢，立木29，又是一个混子比赛。那这场比赛到底怎么样呢？啊，兄弟们，大家可以戳戳屏幕吧。后边的比赛我们晚点再讲啊。但是呢，东京绿茵和川崎啊，什么都有啊，所以说就在下方的资料你们点取啊，点一下。还有什么问题的？现在飘啊！现在我们满打满算还有讲了3场比赛啊，2场日职，1场荷甲，后边3场比赛，现在你们想听哪场，直接打在弹幕当中啊！我现在开始给你们讲，然后呢，晚一点更新啊，别着急，想要的朋友们点点啊，点点资料。唯我独尊，东方不败，你这是我老粉了，我都记得你名字啊。今天这些比赛都是无门槛的啊，放心吧。我觉得任何事情我们都是有目的的，很简单。您现在我不可能怎么样，我现在是无门槛的，我为的是什么？您可以先看看我的想法，您看一段时间。因为现在说实话啊，兄弟们，最近每天晚上我连续播了2天了，每天晚上我不多就2场，但这2场比赛是我特别喜欢的2场。今天依然晚上2场，但是晚上您记得过来，我特别喜欢晚上直播，真的，晚上都是真正懂我的兄弟们，因为懂我的兄弟们，他贼喜欢听我讲这个东西和基本面的结合。你光讲这个，这是枯燥无味，这个结合这个，这才是真正解说员真正的实力，好吧？来，兄弟们，唯我独尊，东方不败，我都记得你名字，我都记熟了。我说实话，我真记得你，我不是瞎说的，你这个名字我记得特别清楚。晚上几点？晚上是10点左右。我是每天晚上10点半左右吧，每天晚上10点半。我世界杯那会儿基本上我就晚上播，我世界杯那会儿经常1万多人的，有吗？哎，想问一下，咱直播间现在应该挺多铁粉，我不讲比赛你们都愿意在直播间待，我想请问，在世界杯期间看过我解说的，或者说喜欢法甲的，你扣一个1啊！因为我是一个解说员嘛，在这给你们讲。就有之前看过我解说的兄弟们，有的话扣个1，实实在在有的话您就扣个1，好吧？紫色天空洗完了没关系，您就白天就行了，好吧，兄弟们，点点资料啊，看到了吗？这点点资料，后边6场全部都有啊，后边6场全部都有。然后呢，再给大家去说一下啊。东京绿茵对川崎这场比赛，目前我的想法啊，目前是比较沉闷的啊。然后呢，下午5点我们还会有定稿直播，这就是印证了我为什么喜欢晚上直播。晚上直播为什么？越临近比赛啊，越是关门，反而越精准，明白了吗？为什么每天晚上只选2场？肯定有门道的，明白了吗？我希望你们有谁晚上都可以啊，点点资料，点点资料，看到了吗？这还看不到吗，兄弟？点点资料吧。然后现在有问题可以直接说啊，后边的6场比赛全部都有，包括今天这些比赛啊。哎，有人喜欢吃，哎，咱直播间有人喜欢吃糖葫芦没有？啊，有的话我们也有啊，有的话也有。里边也包含糖葫芦啊，兄弟们，所以说这些比赛全部都有啊，我也不墨迹了。这儿，全哥看到了吗？点点资料。UULA， 您说什么？我看到您的消息了，这不吗？好吧，兄弟们，大家可以戳戳屏幕。对，比赛在于精不在于多。我有老粉的话，熟悉我一个比赛叫做98K。能不能讲？已经讲完了，兄弟，您来晚了，已经讲完了。哎呀，郑哥也是老朋友，已经讲完了。今天我已经开播了35分钟了，已经讲完了。你还想听哪场？郑哥，你想听哪场？我直接在直播间给您说，或者说点点资料。然后程程，您有什么问题直接说。东京目前的想法是比较沉闷。郑哥，东京比较沉闷。但我觉得你可以看一下荷甲的这场比赛，我觉得挺好的。你要知道一个信念，
叫做什么？比赛并不是都值得看，明白了吗？比赛并不是都值得看。为什么我特别喜欢周六和周日啊？因为比赛不是每一场都值得看的，这个点你要清楚。不死鸟啊，京都不死鸟这场比赛1到2次的欢呼啊！你们现在有问题直接说啊，然后包括大家朋友的话都可以点点资料。第一场怎么可以呢？啊，第一场啊，东京丽可以，我以为我第一场讲的比赛，好吧？想知道的点点戳屏幕啊，点点资料。荷甲特别花了大篇幅讲了荷甲，好吧？最后的2分钟啊，赶紧点一点资料，我就下播了啊！我要在一会儿，我会再晚一点再会直播。圣保利、纽约伦这两场，飞鸽烫水啊，点点资料全部都有。今天上方的6场比赛啊，大家点一点。点点屏幕啊，点点屏幕。以上就是本期关于荷甲以及日职联相关信息。如果你觉得对此有所帮助，可以订阅我的频道，后面我会继续分享更多内容。